那时候我打错了呢？你他妈到底要干啥呀？王哥，你不说让我再打电话，我试试吗？我想试试我到底能咋的吗？我试试还是咋的呀？啊！我买枪。买啥枪？我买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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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冒寒火那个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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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。别他妈打着了，没有加特林，没有那个玩意儿。那我买个打火机。别冲动，我买把短枪，打个结没问题的。短枪有没有问题？不行，你买钱买什么？行，你一把多少钱？我买10把。你买那么多干啥呀？我买完了，你帮我想个办法，帮我给他组装成加特林，最好还能冒蓝火。哒哒哒哒哒哒哒，你把那打火机打都给我挨着房门了。哒哒哒哒哒哒。来，我告诉你地址，北方大集新手营，我在运输船上等你。